出神入化的拟音师。人们发挥创造力，用很多不同的东西模拟出一些特殊的音效，比如用手拍膝盖，或者木碗倒扣敲木桌，就可以制造出马蹄的声音，是不是很神奇？我们再来听几种音效，想一想，可以用哪些东西制造出这些音效？专业从事这种工作的叫拟音师，他们非常有想象力和创造力，是用音效来讲故事的幕后艺术家。想不想做个小小拟音师？仔细观察身边的东西，试试看用它可以模拟出哪些声音。轮流上台来演示一下，看看其他小朋友能不能听出你模拟的是哪种音效。我们是快乐的艾丽特宝贝家族，